牙龈红肿流血是因为发热气。那为什么不管你喝多少杯凉茶，你的牙龈还是很不舒服呢？大家好，我是 Dr. Kayla， 你什么都可以问的牙科医生。看视解说前，大家别忘了按赞、分享及打开小铃铛哦。牙龈不适与发热气有什么关系呢？一般上，大多数人牙龈不适是因为牙龈炎。牙龈炎就是你的牙龈或是牙肉发炎。若你没有好好刷牙，肮脏的牙垢累积，牙龈会因为受到细菌感染而逐渐发炎。这就像是你不小心割伤的手，然后泥土啊、石头啊等等脏物进入了你的伤口，若是你没有好好清理伤口的话呢，伤口就会红肿发炎。若是你没有好好刷牙或是用错的方法刷牙，牙垢就会累积，牙菌斑会侵蚀你的牙龈，造成牙龈红肿发炎，形成慢性牙龈炎。当你的自体抵抗力下降或是发热气的时候，原有的慢性炎可能会引发为急性炎，而出现牙龈肿痛难耐的症状，这个时候你就得向牙医寻求治疗哦。希望大家学到了新的小知识，想了解更多牙科资讯，别忘了按赞、留言及分享哦。我们下次见。